欢迎收看今天的北美地方新闻，我是张以仁。经过近1年的筹备，洛杉矶县植物园灯笼艺术节月光森林和民众见面了。今年展出了67组精心制作的灯笼，蕴含了3个主题：自然、儿童乐园以及中国文化。这些花灯作品富含中国元素，做工精细，而且充满生趣，在夜幕下仿佛是一个奇幻的仙境乐园。 夜幕降临，当您踏入月光森林，缤纷绚丽的灯光把每个人都带进了中国风的奇妙世界。这里有穿越龙门的锦鲤，竹林中的可爱熊猫，腾云驾雾的降龙，还有接近1:1制作的中国宫殿，更有惟妙惟肖的嫦娥奔月等等。每一件作品都做工精细，并且充满生趣，在夜幕下闪烁着璀璨的光芒。 据了解，展览筹备了1年，从设计到制作花了半年的时间。部分灯笼在中国组装好之后才海运来美国，也有一些灯笼只能现场制作。例如，一组超过60米到70米的巨型龙灯，耗时就高达1个多月。我们这次的中国花灯呢，是有最著名的中国四川自贡的灯会带过来的，它有60多组灯。 有非常大的中国的宫殿，有100米的长龙，当然还有很多小孩喜欢的，比如说恐龙啊等等，是一个非常盛大的灯会。这是洛杉矶第一次有这么大型的中国灯会在这里展出，3年以前已经开始。那么今年我们在美国有10几场灯会，这是洛杉矶，但是是第一次来。那么我们的灯呢，都是用 一代一代的手工艺人传承下来的，它是中国的非物质文化遗产，所以它的造型方面是世界上独一无二的。 所以说它是非常有特色，非常有观赏性，也非常有故事性。我们公司的就是说，在很多美国的城市，就各大城市都有已经举办过灯展，但是就是洛杉矶的话，我们之前都从来没有做过，但是我们就觉得洛杉矶是一个非常适合做这个灯展，因为尤其是在 Arcadia 这个地方，就华人也很多，那我就觉得把这个中国特色的，就是这个文化的灯展带到这里来。 也能够让就是在这里的华人也能够就是欣赏到。这是美国规模最大的一次灯展，出动了40位艺术家，透过灯展弘扬中华文化。这次灯笼展还有中国杂技团的表演以及中国小吃等等。展览期间，每周3到周日都会有2场到3场的表演。关于月光森林的详细信息，您可以登录官网进行了解。中天频道采访报道。